Hello， 大家好，我是国本，欢迎收看福气乐业。也参卖很流行一种旅行的方式咯，就是生态旅行。乜嘅系生态旅行啊？就是讲到一个地方，唔单止看强的风景是好吃的东西，也去买嘅登录，去了解讲一个地方嘅人文历史，也系讲生态环境哦。公布我拄好底下讲阿里山嗰边有一个中秋，一个沙期，能做一个生态旅行，做清有名清好呢。故说今日特别邀请菜地文化协会的理事长来到现场，同大家来了解一下哦。我们继续来欢迎佢吧，欢迎刘老师。主持人好啊，大家好，我是刘家荣，嘉义县顶笨仔文化协会理事长，安子谁？哇，欢迎刘老师来到现场哦。老师，我会请教你的问题哦。嘉义那边我底下讲有行人，是故说老师你这边系行人吗？我是已经闽南话的客家人闽南话的客家人怎么说啊，老师？我们祖先来到这里已经10代了，在第3、4代的时候就已经闽南话了，客家话就不太会讲了。哦，所以顶笨仔那边这片，它是一个客家，其实是一个客家移民。早期是客家移民。所以移民到这边之后，逐渐的都唔会讲客话差不多在3、4代以后，就渐渐就流失了，客家话就流失了。只剩下一些称谓，还有一点客家的味道这样。称谓哦，老师你可以介绍一下讲这个称谓为什么还有一点客家的味道吗？因为我们一般母语比较容易流传下来，所以像我们在称呼长辈闽南话在称呼阿叔叔叔就是叫阿叔，但是我们从小被教育的就是要称叔，比如说满叔李叔、三叔，称呼姑姑也是一样，姑姑闽南话应该叫阿哥，但是我们从小被教育的都是称姑，这比较还是流传着一些客家的味道，其他很多大部分除了一些习俗以外，差不多都流失了，很可惜我说我们讲的客家地位，所以让老师你们那边讲的称谓，如果我们讲的阿叔，你们就直接讲阿叔、满叔。那个满是什么意思啊？满是最小，最小的阿叔。跟我们一般我们讲的客家其实有一点点某马丘用不太一样的地方呢。那老师你又说习俗。这片留下来客家的习俗还有客家习俗其实很重视慎终追远的这个部分简朴重视教育客家里面比如说盖房子也会很重视风水这方面来讲，在我们从小耳濡目染，就是祖先都是这样所以走进去的时候，其实还有18个样就是有一点影子，还看得出来这个村庄底部还是客家的一个聚落。是特别是称谓部分，比如说一般的村庄最容易看到的庙宇是土地公庙，土地公庙一般只有客家庄会称为伯公伯公我们就从小就是叫土地伯公原来安的真是老师我们行人最重要的一听认识的就是伯公，一定只要听得到讲伯公，那大部分都是客家之聚落我们从小就是土地伯公就是这样叫大的。老师顶笨仔跟沙琪我刚刚有介绍都说以前听说很有名，就是在做生态旅游这一块。那我们其实对这个社区其实没嘛了解，可以请老师简单来介绍一下顶笨仔这个社区吗？顶笨仔是位在于嘉义县的巴掌溪的源头流域海拔差不多1000公尺左右上下，从800到1300这个地方。我们祖先从200多年前就已经来到这个地方定居，我们也很纳闷200多年前的时候，像我们现在阿里山的铁路在民国元年才通车的，阿里山公路在民国71年才通车的我们那里有一条面粉公路是在民国56年到58年那个时候通车也就是说祖先来100多年前都是要靠走路的不管买东西或者是怎样，反正都是要走路我们也很纳闷说祖先为什么会来到这个地方。原来我们的祖先在
在来台湾之前，他所经营的产业就是比较山上的产业哦，所以他会找寻，等于说他原来故乡的地方哈，来台湾之前所能够经营的产业哈，的适合的天气条件或者是气候条件的地方，定居这样。我们祖先来到台湾开始的时候就经营什么呢？像那个染料。哦，染布的那个，染料还有蝶亚西就是苎麻，苎麻，以前的做那个收的，以前这都属于比较高经济的啦，以前蝶亚西，再来就造纸，造纸用竹子造纸，这些产业我们从小就是看这些产业长大的当然这当中陆陆续续还有像种植杉木种植竹子还有那个山中在做蓑衣那个红棕当然在山上因为采购的不方便，我们就会开辟梯田种植水稻这当中后来也有一些像金针最近30年前的开始造纸产业没落了以后就开始有一些像休闲产业这些或者是高山茶叶这些但是我们这当中最长的一个主要的产业是造纸在我很小的时候大部分的除了我们村落以外，大部分的地方光是擦屁股可能都没有用纸，没有纸可以擦。但是老师，你能用哪个东西来擦屁股？因为我们村庄就一直的造纸，算是也传承了将近100年的产业，所以我们从小就是有纸有纸可以用。因为你们总条里边有身上的纸，所以都不用担心要擦屁股要用纸的时候抹纸可以用。以前造纸是一个黄金产业我听我爸爸我阿公在讲造纸他说从我们山上挑一担纸到嘉义市去卖一卖的话，9家就可以逛很久了。你担一担个纸去到嘉义市市去卖，都可以去有按多钱哦。那表示当时在那个纸的价格算是很好的收益了所以我们的祖先在这里的时候，我所知道的有几代的祖先还曾经遭遇土匪来攻村，来村落里面抢劫。为什么？祖先有很多的算是经济不错以前祖先会把一些比如说金块珠宝这些都会找地方买一直到我们村落，像我们这几年开始有做一些文化的调查还可以发现以前那种有一句话叫高枕无忧我们村落的祖先还留下那种枕头是用木板做的里面还有个盒子可以装一些珠宝一些比较值钱的东西，就睡在上面这样。以前的枕头很更软一些的，老师，你们这边的枕头是用木头来做的，这样子睡起来睡后来会舒服吗？所以我们才知道说高枕无忧这一句话因为有价值的东西都放在头后面，就不用担心。就睡在枕头上其实这是我们村落的一个比较早期的一个产业但是我们刚刚有提到我们发展生态旅游当时是这个想法啦，因为后来像这些产业都是20年30年，除了造纸算延续比较久以外，像我们现在种菜或者是种茶叶或者收一些竹笋，但是它都不稳定了一个产业都经过20-30年，可能你又要换了又要面临竞争或者是淘汰。所以老师现在
造纸的产业已经没了嘛，没有在做纸了。现在算是因为造纸等于说都一些大的纸厂啊，机械化或者是我们算是小型的，然后山区早期的造纸是小型的，所以就已经差不多在我小学的年代，我还有帮忙但是那个差不多50年左右民国50年左右，就这个产业就开始没落了。所以现在造纸的也没有任何，可能都以前有做过这个造纸。以前造纸在浸泡那个竹子我们是用竹子造纸，用桂竹竹子的那个浸泡池。还有造纸的纸疗纸疗造纸的一些以前造纸的工疗啦，应该算是工疗都还有留有一些遗址或者是一些器具都还在。所以进去到沙溪底部，很可能都有个以前造纸的一个产业的一个痕迹，都还看得到，都还看得到。那老师，我有听说那个顶本在那个沙溪这边就有一个名的很多石头七楼石头聚落呢。为什么顶本在？刚刚不是说有造纸有跟石头有什么关系石头聚落因为最主要是祖先200多年就来来到这里的话，刚开始的时候盖房子是用竹子，所以我们那里还有那个竹工厝。竹管厝，后来有用木头做的房子，有一些木头的师傅，最重要的就是因为山区像我们在开始种稻要晒谷场或者是盖房子的地基山区那时候要拿一个砖块或者是水泥都是很困难的事情，所以就发展出就地取材，我们那个地方什么没有多，石头最多就开始凿石砌石铺地板铺稻层甚至做梯田都是用石头，所以等于说包括我们的房子的地基甚至我们那里现在的最老的土地公庙最笨的土地公庙也都是用石头，完全都是用石头盖的连八公这片也全部都是用石头来做，包括屋顶，包括里面的土地公的墙壁地板椅子桌子，全部都是用石头打造。哇，真神奇呢！哇，观众朋友，刚才欣赏的介绍，张爹讲，原来阿里山顶本在那个地方，不但像有原住民、火龙人，甚至讲，今天这边也有人客家人呢。按特别的地方，等一下还有乜嘅精彩的故事呢？我哋休息一下，马上过来哦。前面先生同人介绍讲，当本的亚克萨奇其他背景同也后背的故事亚克萨奇到底还有乜嘅特别的地方呢？我们继续来请教老师咯。老师，头有讲到从我们称谓还有客家的风格之外，还有乜嘅地方可以你去到亚克七路地背看得到是客家的特色的呀？在我们村落里面还保有很多的三合院，就像我们后面这一张挂图里面有标示出来的。这三合院的建筑格式还有保有一些堂号都有一些客家的古风这样。故说我们你去那个当本的那个沙溪地部可以看得到，就是我们客家的佛风这个三合院比当国的堂号还有在，就是所以还看得出来是我们汉人的那个风格。你老师，听讲睇那个沙溪地部有青岛的树其中有一个最老的黑咩，有一棵很老的树，是不是？我们这后面也有标示到我们村落里面有一棵是祖先就开始来到这个地方就种植下去的一棵苦楝树。然后祖先来到这边种下椰树那你们就200多年了，280年了，200多年，差不多接近250年了。哇！这棵苦楝老树有经过我们
林务局，还有中兴大学嘉义的农专，以前的现在嘉义大学，做调查过是全台湾最老最高大的一棵苦楝老树这样。老师一发它有大概多粗多高啊？要4-5个人合抱啦，比我们的电线杆大概要多个3-4支以前水泥电线杆，所以它的高度有到3-4支电线杆这么高？对，最主要为什么我们要除了这棵老树是全台湾最高大的苦楝老树，也一直都保留下来。其实祖先会留下这一棵苦楝树是有道理的苦楝树的它代表着它的花音吃苦耐劳。祖先要勉励我们的子孙要懂得吃苦耐劳。再来以前的房子我们在盖房子的时候有苦楝树的我们的正厅的门楣一般在中国大陆有一些地方它是喜欢用苦楝树的，因为苦楝树它本身有一个楝树油油脂它不会虫蛀。再来也是在勉励子孙进门的时候就要想到说吃苦耐劳以前的祖先是这样的。就免得讲以前祖公来的台湾的时间可能吃过会苦所以后代子孙也要跟我们祖先一样一样要吃苦就对。所以这一棵树我们都一直保留到现在了，它就在大马路旁边。一进去就看得到的嘛。在我们村落的马路旁边如果不是刻意保留的话，那大概早就已经砍掉，就被砍掉了。因为以前要开发可能没法度好留按到的树的嘛。老师，你头都有讲到我们顶本在Yagasaki发展生态旅游的部分嘛？为什么当初Yagasaki会想讲来发展生态旅游我们是以保育跟文化的保存作为整个生态旅游的发展的基调，所以我们就用在地的一些自然资源，比如说我们现在所发展的像看萤火虫保育飞鼠比如从蜂蛹虫萤火虫保育飞鼠荧光菇再加上文化保存，这就是整个都是以一个保存永续经营的概念所以这是我们发展生态旅游的结果。这几年下来我们会发现到说它除了促进村落里面的产业发展以外年轻人会回来因为像我们现在年轻人他从小在我们山区里面从初中开始都是在外面念书所以他的所学跟他的所熟悉的环境跟我们现在回到山上的话他不适应再来他也没办法拿锄头这些工作他已经做不下去如我们发展了生态旅游年轻人他愿意回到我们村落里面。再来就是说我们是一切以保育作为标准其实生态旅游也可以提供一个比较永续经营的一个方式。我举个例子我们在保育飞鼠飞鼠台湾的3种飞鼠最漂亮的白面鼯鼠在我们社区旁边有一片牛山的森林数量非常多，我们称它为夜猫子森林因为看飞鼠要晚上看按不条上看得到吗？白天那个飞鼠是一种夜行性的的哺乳类动物它晚上才会出来觅食像我们看飞鼠的话，我们常常跟游客讲说我们在保育飞鼠其实比你家养一只阿猫阿狗还便宜用来讲因为养飞鼠我们也不必管它，它自己会找树洞去住它吃的话在这片牛山森林可以提供，我们只要把这个栖地保护好，猎人只要不去打它它可以在这里一直存活所以比一般养阿猫阿狗还便宜。但是呢我们带游客来到这个地方看飞鼠的话，游客到我们村落里面
他必须要住宿，要吃会买一些纪念品回去，这样的收益的话其实它可以比较永续一点飞鼠它的只要你把栖地保护好，每365天只要天气合适都可以看得到。像萤火虫也是一样啊，萤火虫我们只要把栖地保育好让这个栖地不要受它破坏的话，每一年这个是反正每一年从4月份一直到9月份，我们都在看萤火虫等于说你养了一只会生金鸡蛋的一个金鸡母，而且也不用怎么样的投资算是最便宜而且最能永续的一种投资方式。这个一般旅游产业我们可以看到，全世界只要国家越是发展像台湾已经开始进入开发国家了，越是发展的话，旅游的事业它是一个百年事业，很少会淘汰的。比如说我们那里的阿里山，100年前就在看日出了，到现在还是在看日出所以大部分的只要是旅游产业都是比较能够永续经营生态资源可以提供我们比较永续可以经营的一个产业，也提供了我们的年轻人其实有的时候我们在做社区在做生态旅游推动的时候，10几年前开始推动的时候，我们常常在告诉我们的居民有一个我们也希望我们的子弟外出的时候他可以顺利的发展如果在外面可以找到合适的工作或者是事业的话，那我们也很高兴但是其实人生不会都永远都那么顺，至少我们在推动生态旅游可以提供他，万一他外面觉得累了或者是发展不顺的时候，不必流落到都市里面他可以回到故乡，他的1亩3分地他可以经营生态旅游的一个产业，就会更加呢故乡底部有一个基础的给，比如说外面的青年朋友啦，可能讲某一天一定要在外面可以回来经营，或者是给退休之后再回到家里面来参与经营生态旅游也快嘛。可是老师讲唐东讲全台湾有3种鼻处嘛，3种飞鼠你全部都在顶笨仔社区里面有在我们顶笨仔的牛山夜猫子森林里面，台湾3种飞鼠都有啦。3种就是大赤鼯鼠，全身是棕色的还有第2种就是白面鼯鼠白面鼯鼠就是脸跟腹部它是白色的背部也是棕色还有一种小鼯鼠就很小了基本上小鼯鼠比较不容易看到白面鼯鼠最可爱像我们这个挂图上面有一只，那个就是白色胖色的面呢。对那一只就是白面鼯鼠，它是在树洞里面所以平常去到那边只要填死后都可以看得到它的小动物，晚上都可以看得到像这种白面鼯鼠就是好像我们村落里面的金鸡母一样老师你如果讲有白面鼯鼠那种鼻处啦又头都有讲到猎人，那种猎人去打猎去那技能吧。早期我们在10几年前开始准备要保护这个白面鼯鼠飞鼠的时候那时候其实我们村落里还是有很多的猎人当时打一只飞鼠到山产店它可以卖到差不多500到800块钱了我们就告诉我们的村民你卖500、800一只飞鼠就没有了我们如果发展生态旅游带游客来看游客来这里一个游客至少住个1晚还有含吃的买礼品，平均一个人消费1000每一次你看你带个10个人，他就在社区里面消费1万块以上晚上到山林里面，我们让他看飞鼠看萤火虫，还有我们那里在竹林里面有一种会发光的我们称它荧光菇晚上会发光的菇菇菌类像这样在晚间旅游的话它跟一般在都市的生活的体验很不一样都市都很亮嘛很亮我们那里晚上可以看生态
这样也可以让游客多少对于这种保育的观念，生态的知识包括萤火虫的认识、飞鼠的认识，会等于说也会带回去不是只有走马看花。真是几好呢，老师。哇，观众朋友，老师介绍到安多丰富的生态环境，是唔是轻松落去顶本在沙起落去看一下呢？唔怕，我哋休息一下，更多的行程我哋马上过来哟。推动这个生态旅行实在冇简单呢，不过底背有很多辛苦的故事，我哋都唔知，继续来请教刘老师咯。老师，头头有讲到嘛，我哋推动这个生态旅行，以前有做一个打猎人，我哋用嚟去说服他们讲，唔能爱来推动这个生态旅行，冇笔数啦凤阳村嗰度全部都问猎人那枪诶，你能怎么推动生态旅游？推动生态旅游，其实最主要的主力就是在地人啦。一般来讲，我们在谈保育这些其实会比较容易破坏的。第一个就是在地，像我们在第一个推动保育飞鼠的时候我们社区就有很多的猎人会打飞鼠，会打飞鼠我们社区因为牛山这里飞鼠多。甚至隔壁社区原住民的朋友也会来我们这里打飞鼠。第一个我们先要让我们的社区的猎人他改变这个观念因为他现在打飞鼠不是为了营养的补充，实际上是为了，也不是为了卖它一只几百块，而是趣味啦，应该是属于趣味性质。所以其实这也我们社区在做的时候，我们也有一点点要诀窍比如说以我们社区来讲，我们成立一个顶笨仔文化协会，就是要推动生态旅游。我第一任的那时候，我们是家家户户都把它纳入我们的协会的会员以外，第一任的总干事我们特别去找一个飞鼠达人，也就是专门打飞鼠的人他来当我们的总干事。我们先当然这之前我们有跟他沟通这些观念。做飞鼠的调查的时候，因为他打飞鼠他对飞鼠的生态非常了解他非常了解。我们在做这个资源面调查的时候就找他来当老师傅因为他是达人。比如做欣赏可以跟大家来介绍一个比数一个生态啦，很有蛮浅大家都才会知道。因为他对飞鼠就很了解我们那时候在做资源调查的时候，找他来当我们的飞鼠达人来了解飞鼠的生态，介绍飞鼠的生态这当中他就很有成就感。社区在做一些解说训练的时候他是老师所以到后来他就其实那时候我们在推动的时候还在我们的报纸的头版头还登过他，飞鼠猎人变成保育的尖兵。哇，真是一个挺大的鼓励的一件事情。就是说有一个先生带头，他就带头来做这件事情之后，后面很多的居民也包括猎人的部分，可能就逐渐的认同一个观念，错吗？一般生态旅游我们很强调的是永续的经营，也就是说你的生态资源必须让它永续生存所以其实我们社区在推的时候的步骤是先软体也就是家家户户纳入我们的协会，一起做资源调查，一起规划将来的发展，让他们也看得到愿景，对他们的将来的产业的帮助面，让他们理解大家一起来做这些保育的工作包括从开始的做调查方面，然后才陆陆续续就有一些需要的必须的硬体设施才开始。所以其实我刚刚讲的，像我们的飞鼠达人来讲，
对他的产业就有帮助了。他因为他很理解，那这个过程呢，其实就是说先软体先取得社区的共识。所以我们社区在推生态旅游，我们觉得最大的成就就是社区的居民家家户户都有保育的观念。所以到现在为止，我们社区里面其实差不多每一个家族都有人在经营这相关的产业，比如说民宿露营区年轻人也有很多差不多毕业了，他会回来。所以我们更可以觉得说，我们社区走的方向是对的。要跟路线很错的，可以永续的发展。不过老师，你能推动要给生态旅行都更加，就是接触过的民众很多民众一般同仁的反应有哪个反应？其实我们民众在接触生态旅游的时候，我们生态旅游讲究的是环境的保育再来就是游客他可以获得知性之旅，也就是说他不是只有走马看花看热闹，他可以更深度的旅游。这样的话，民众我举个例子民众我们在带比如说看萤火虫的时候，会获得他们的尊敬包括灯光的管制不能这样把它抓回去这些我们解说员透过我们的解说跟萤火虫的认识以外，游客都甚至会获得游客的尊敬，他都会很感佩我们社区的努力，然后甚至游客跟游客之间会互相制止，比如说不适当的行为。所以其实我们那里在看萤火虫来讲，比如说在看萤火虫来讲，是目前来讲全台湾省是一个比较有规划性，包括我们的步道、灯光的，因为灯光会对萤火虫会造成它的影响，是一个比较有规划的一个社区啦。再来就是说，它对游客来讲，基本上游客来我们社区旅游，甚至我们社区都很多外国游客。外国人会过去你们？外国游客其实他们对这个更有兴趣。差不多我们社区只要是外国游客包括欧洲包括东南亚的他们看到我们社区的这种保育的成果，看萤火虫对他们来讲他们真的是都应该用怎么讲？震撼2个字，你知道吗？用了震撼是这里老王卖瓜其实在我们社区我们的萤火虫区是有特别的规划。特别规划也就是说，包括萤火虫因为是夜间在看。夜间在看我们的步道都是没有阶梯的式的步道。这样就可以减少灯光。这样可以获得萤火虫区的保育的我们有规划，比如说有的地方可以从上往下看，有的地方让你平平的看过去。我都开玩笑说，我们社区萤火虫不是很多，而是看起来会整片像海一样。其实萤火虫数量还是有，只是说没有说很多，可是看起来因为有你们在鬼帮，所以它看起来会很多，而且它们也不会被人类可能打扰。我的意思不是说不是数量很多，而是多到整个看起来像海一样在那里闪烁。免得很爱误会，其实你的数量跟海一样密密麻麻，进去都会撞到萤火虫，都是超的。哇，安内老师，萤火虫你能可以看萤火虫有分季节吗？在台湾常见的萤火虫20-30种里面春夏秋冬都有。在我们社区因为海拔1000公尺的地方所以就变成春天、夏天、秋天、冬天的萤火虫都有除了春天的黑翅萤在4、5、6月算是最多的时期，夏天呢还有很多的红胸黑翅萤大端黑萤小红胸黑翅萤说的是麦翅萤，其实都有。秋天的山窗萤，冬天的雪萤、巨角雪萤，在我们社区都看得到。所以等于说，在我们社区的话，要看萤火虫是可以一年至少超过半年以上都可以看萤火虫。老师，谈好了1年4季超过半年以上可以去人沙去看火焰虫，几好呢？
哇，观众朋友，听到也边系咪同嗰本形容，马上想要嚟去看凤阳虫嘅呢？看哇，阴阳嘅凤阳虫睇天嚟講，哇，像海形容呢。老师，安尼除了凤阳虫，鼻鼠、飞鼠也系一年四季嘛？飞鼠的话更是一年365天，只要不是起雾天、大龙雾天或者是下雨天的话，都可以看得到飞鼠。哇，飞鼠安尼唐红的很人的那个最有价值的员工呢，只要天时候给都会出来。其实现在在野外我们可以看到野生动物飞鼠它的身长差不多45公分，它的尾巴差不多50几公分，加起来将近1公尺的长度。我们在台湾在野外你可以发现到像将近1公尺的这样的动物除了台湾猕猴或者是台湾黑熊以外，你要天天可以看得到，几乎是很困难的。真是怪困难，因为只要有人咧提防，有某给人家这种通波就会轻讲动人，嗰时候都唔会出来。不过听人杀起唐案呢，给人应该唔会讲人呢吼。是啊。对啊，老师，安尼我们过去能够参加一个生态旅行，我们要怎么去同人做联系啊？我们社区因为现在都有民宿也有露营区社区的民宿经营者或露营的营区的经营者本身都有受过我们的解说生态的训练所以都可以上网直接打顶笨仔就可以找到民宿或者是露营区你可以要求民宿说你想看飞鼠想看萤火虫。哇，观众朋友，今日线上同我们介绍一个顶笨仔一个xã區，真是本人亲感動呢。從原本全部村民有人在打獵、在鳥鼻鼠，到後尾佢哋認同一個生態旅行一個觀念。佢一種條嘅人搶下來聽書保育也希望大家來一片老了嘅世界，繼續同佢哋支持一個客家嘅精神同生態保護。今日請感謝先生來到現場帶來很精彩故事。很荣幸有机会在这个节目介绍顶笨仔的生态旅游，也欢迎各地的朋友一起来体验一下不同的旅游形式。安子西再来聊，所以老了也是有体力的哟。马上田顿先生来运动一下吧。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又來到好好運動嘅時間咧，我係黃真祥，來自屏東縣草次鄉自治島嘅養生協會。另外一邊咧係陳先生，一邊係潘先生。今日要同大家嘅觀眾朋友介紹嘅講法咧係懶腰花座。懶腰花座咧係對我哋咧腰骨嘅訓練，讓我做到嘅咧係企到嘅示範大家嘅聽到係叫我嚟做。今日咧我哋咧兩隻手合鼓起來我哋咧眼神咧協調咧，我哋咧肌肉也反方向，幫我哋咧左右腦，我哋咧會個平衡講也協調性都講我哋喺同方向，我哋咧肌肉嘅協調性都會冇。我主要係訓練我哋咧左右腦嘅平衡。我哋左右腦嘅平衡過後咧，我哋咧行通，我哋做事情嘅，也係所以講我哋做嘅時節咧，過來咧我做也係示範講我哋腳還冇啦。今日示範我腳按用哪方面來，腳按哪方面來時節，我數先冇。先表好了，先練我哋嘅腳調放起來。調放嚟，同樣我企嘅時節，我先企穩來。一隻腳呢，表鬆嘅迄時節調放起來。調放起來，我慢慢嚟調放起來所以講唔調嘅時節要注意我哋嘅腳表鬆嘅。調放嚟，有人講我都企唔起，我又唔怕。我哋先。另一隻腳企穩咧，今日我哋係自家右腳，觀眾朋友咧，同樣嘅右腳先企穩來，企穩嚟後，過後我哋左腳表鬆嘅，那慢慢嘅拿放起來，拿放起來再表下去，慢慢嚟我哋拿放起來些時間再表下去，也係做乜嘅？
也训练我哋单脚嘅力条可以起放起来，起到嘛，所以係单脚嘅吼。所以观众朋友也嘅吼，今日呢也係分解，今日嚟兩呢吼先合頓嚟，先做一個示範講啊，連續動作，連續動作時間，我今日重新嚟起到右腳，我做時間呢，啲吼單片連續動作做好起來。過來呢，觀眾朋友今日要揾片了，揾片時間我眼神的力量呢，起喺啲左腳，我起喺啲左腳，我先試我自己左腳有穩的嘛，右腳可以拿放起來嘛，我起穩的過後，我右腳變鬆的，我那開始慢慢的做放起來。也係我哋所示範的吼，今日我所示範所做的呢，我注意講啊，我兩隻腳起連續要做連續，我一片做3下。觀眾朋友所示範的呢，係起倒的動作，佮接下來呢，我哋示範本眼神模仿片搓倒的動作。希望觀眾朋友喺聽當中呢，準備一張凳呢。今日我哋所示範的動作呢，係搓凳的動作。觀眾朋友準備一張凳呢，聽我哋向下來做。按過注意的地方呢，都凳呢嘅危險性，唔凳呢係坐唔會有連嘅嘢，我哋坐起那唔會有危險。今日都示範同埋睇緊眼看。啊，坐時間呢，我哋呢腳呢，更加強要我哋呢手合骨呢，合骨呢好，並向下，撞向下，我哋手強要飛呢到腰嘅方，對我哋呢腰嘅來做。腰嘅做呢係我哋呢嘅嚇，訓練我哋呢腰骨，我哋呢坐骨神經，坐啲嘅呢嚇，坐久嘅我哋呢背囊呢嘛會酸軟，思維嘛會痛，所以今日所訓練係我哋呢坐骨嘅神經變鬆來，也係懶腰化作搓倒嘅動作，也有腳嘅呢，我哋一隻腳伸出去，我哋伸出去縮放來時節嚇，我哋拎起來，拎得到我哋呢嚇。嘅七條向眼神，盡量可以向我哋嚟向嚟，縮出去嚟向起來，嚟一下，伸出去慢慢嚟頭向嚟，嚟向起來，啊，也係我哋嘅訓練我哋嘅腳，一方面有人講我腳要叻唔好，我一樣嚟嘅練咯，咁我哋穩腳嘅時節，同樣我哋頭向起來，有一觀眾朋友講我腳冇力，我掉唔好，我哋利用手推掉向起來。因所嘅當，一方面訓練我哋七條，訓練我哋嘅腳骨，我哋嘅腳骨咧協調靈活性過好嘅事，所以唔做嘅時間，我啲腳順過出一時，我天天咧托行嚟，托唔好，我唔怕，我利用我兩隻手去推托行起來，我做搓倒嘅力腳，啊我觀眾朋友示範我起倒，有人會講我起倒嘅，我練腳力，我要練，我做一個示範俾觀眾朋友看下。做嘅時間，我哋準備一啲呢，第一冇有輪嘅嘢，比如個輪呢，我哋板凳嘅時間，佢兩隻手有力條和牛頓點呢，我企嘅時間呢，我腳從兩企嘅單腳嘅時間，我隻腳變鬆嘅過後，我嚟縮放起來，啊，聽縮放嚟再變下去，第二嚟縮放嚟係訓練乜嘅？係訓練我哋呢。腳盤，七條臀交骨，我
我哋咧腳盤先表順，7條表順，個交骨表順，撞下去撞好咧，我哋咧腳嘅呢條嚟呀，哪有法度反我哋咧腳嘅呢？我穩腳嘅時間，我先企穩啦，企穩過後咧，我另一隻腳我表順嘅，我天天咧拖出去過後，我咁樣對腳盤7條交骨，表順嘅天天咧拿好起來。注意一點就講，唔好愛練嘅腳力，愛肩頭樣咧。有人會講安尼鬆好咧，變咧愛肩頭係安尼縮好嚟嘅，也個冇按理想吼。所以我哋呢種殺術唔多是出嚟，那板凳都好嘅，板凳我哋安尼腳縮好嘅啦，縮好咧，我哋天天咧安尼做，也係訓練我哋嘅腳力，我哋嘅腳力訓練也好些，吼，我哋咧。以後我哋咧成分咧都個理想，講唔係講啊，都坐頓凳咧，坐頓輪椅哈。以上咧係我示範講嘅，等咧要祈禱嘅時間要注意嘅地方。更加我哋安尼咧吼，咁樣按樣咧坐到再訓練過我哋咧眼神咧有法度講伊嘅協調性咧，伊嘅協調性吼，我哋坐等咧坐1/3，過後咧，我哋咧數咁樣合乎狀況嘅咧，我哋飛嘅時間吼，我哋搖嘅同眼神向前扭一下，再倒轉來，再另一邊。扭一下，又再倒轉來。我哋安尼扭嘅時間，我注意講，我哋呢兩骨有表順嘅扭嘛。如果你冇表順，輕切骨一分，一分我幫我哋呢腰骨撞到吼，也係嘅。過嚟我哋呢腳呢按樣做示範腳講啊，吼連續動作同我哋呢腳合向下呢，一撞嘅時間都，腳壓好起來，再表下去吼。再一次講腳拿好起來，表下去。安尼坐嘅時間呢，係做單片斯文。單片斯文呢，係我本來哋呢一片嘅交骨呢表順，交骨表順比好啊做哈。另一片，佢啱我問講坐嘅時間，我坐右腳嘅交骨嘅斯文臀，我左腳拿好起來，我表順來，我同樣又轉到我嘅腰嘅。講我嘅交骨，有個觀眾朋友講，剛才係坐輪椅，我嘅輪椅有嘅你腳，我冇法度說一樣嚟辦，講唔怕，我等到變個腳輪椅嘅塔嘅行，咁樣安尼倒行而來，也係咁樣讓我哋嘅腳，也係有法度做我哋坐到嘅動作。坐到呢一方面呢，也係希望觀眾朋友講啊，訓練我哋嘅眼神，幫我哋嘅眼神呢個擴開一些哈。觀眾朋友也係我做坐到嘅示範動作，懶腰化妝。我哋做嘢坐到呢，都係幫觀眾朋友講啊，幫行眼神模仿片嚟人所做哈。希望觀眾朋友好好來做，我哋下一次拿來了。